速度其实慢，心情是自由自在，希望终点是爱琴海，全力奔跑，梦在彼岸。大家好，老硬路游记，我现在是在阿里地区，昨天刚到的这里错勤县的梅朵村。昨天晚上在这里过夜，然后今天准备往接下去改泽的方向走。昨天晚上还挺冷的啊，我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，这个车上面都是冷凝水啊，这边还没化掉，可能都是冷凝水，估计昨天只有2-3度吧，室外。好，我们现在离开梅朵村，出村的话还要一个检查站。今天方向是到改泽县，直接到改泽县的酒店。您降下所有车窗，摘下口罩，这是摄像头，请通行。好，谢谢。请通行，基拉黑球。不知道是不是学的对啊？从这里到改泽的话，310公里，4个小时。随风奔跑，自由是方向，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，把浩瀚的海洋装进我胸膛，即使再小的帆也能远航。今天天气就比昨天好了，对吧？其实昨天也是啊，一路上都是很宽广的路，很宽广的那个大山，还有错。再大的浪也会有默契的目光。我刚刚那个藏园林好萌啊，就它很警觉，就你稍微离它大概10米左右，稍微有点声音它就很警觉了，就往前走了。所以我们只能航拍机稍微远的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哇，这里目测啊，500-600头羊有的啊。让它过，还有一只。对，这里一片都是的，看到吗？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，把浩瀚的海洋装进我胸膛，即使再小的帆也能远航。你好，9块01分。对，阿里那边油价会贵一点，对吧？92好的，9块01分，357加刚刚193，500多啊。随风奔跑，自由是方向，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，把浩瀚的海洋装进我胸膛，即使再小的帆也能远航，随风飞翔，有梦做翅膀。看看路很近啊，其实估计目测大概有7-8公里，最起码有啊。不过还好，这边是有车辙印的，说明当地人他们放牧啊、开车都会到这里来啊。就在眼前，等待夕阳染红了天，肩并着肩，许下心愿。风不是那么的大，我们刚刚从那边下道一直过来，就刚刚航拍看不远啊，其实这一片大草原挺远的啊。然后眼前就是达瓦措，那边还有在放羊的，哇，太美了！就我站在这里，这个镜头拍的话，就一个景深看上去太美了，航拍的话更加美。远处有雪山，但我真的不知道那个是什么雪山啊。非常的安静，就让我又想起了在羊湖的时候，那个下午很平静，很平静。这就是路边不经意发现的一个错，达瓦措。如果经过这里的话，可以过来看一下。
这个是上帝又打翻了调色盘，对吧？好，那基本上看好之后，我们就下一个行程了，好吧？我们继续，车子上道216，然后继续下去，估计还有大概150公里左右吧。加油！加油！好，我们现在走到了216和317的丁字路口，然后这里的话我们是左转，左转的话就317和216，其实这有一段是并线的，然后再开个大概10几公里吧，差不多应该能到天空之树这里了。哎，狮泉河的路标也出来了。其实这里离狮泉河最起码还有500公里打底啊。狮泉河呢是阿里地区的首府吧，可以说是。因为阿里地区它也不算一个地级市，或也不算一个县，只是一个地区。那它首府的话是狮泉河，就像之后我们到了南疆，就比如说是和田地区一样的一个道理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到了天空之树的地方。其实之前的话是在那个方向，在那边下路，那边有一条路的，它是可以直接过去的，但是现在路封了。走近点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就先不放这种航拍了啊。先走近点，先给大家看一下。刚才碰到一个喜欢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然后合了个照，也很巧啊，也是上海开过来的。你看就这边，这样看上去没有什么，对吧？就这一片，只是一个河沟一样的地方。一直要到那边，这么一大片。我们现在把无人机飞起来，给大家看一下天空之树。好，可以吧？然后跟大家说一下，一路平安。然后跟大家说一下它的具体位置，它的具体位置就是在317国道和216国道。你看，这一段就是317国道和216国道并线的一段。前面有一个里程碑，它上面是216国道2860公里处啊，大家记着啊！这边都会有块牌子，看到没？我是从这里下到的，但是估计等会儿上去稍微有点难度啊，开个的士就行了。好，看完之后，基本上我们今天的行程也就差不多了，一会儿我们就往改泽县的方向走，然后今天晚上我们和车友会开个会，因为接下去可能会去穿一下单车穿一下阿里中线，一错再错小环线，所以不着急去
穿越羌塘无人区，无人区就在那里，不着急嘛。好吧，那以上就是视频的所有内容。如果喜欢，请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。我是老鹰，下期见，拜拜。